中国一个高层参访团星期二访问台湾，这是台湾九合一地方选举国民党惨败之后，中国官员首次访台。海协会会长陈德明一行抵达桃园机场后，就遭遇立场倾向台独的台联党人的抗议。抗议者高喊“陈德明滚回去”，并且在抗议的标语牌上写着“共产党常常来，国民党就垮台”。抗议者和维持秩序的警察发生推挤。台湾九合一地方选举之后，全台湾22个县市中有民进党执政的县市增加到13个，蓝绿的政治实力的消长是否会影响两岸的关系发展，备受关注。中国海协会会长陈德明今天率团到台湾访问，这是中国在台湾九合一选举之后首次访问台湾的大型官方代表团。那么，这对两岸关系的发展有何影响？台湾的媒体又是如何看待的？我们连线美国之音驻台北特约记者张永泰，请他来介绍最新的情况。永泰，你好。永泰，你好，能听见吗？可以。台湾的媒体是怎么看陈德明这次对台湾的这个访问的？好的，那么陈德明他这次啊来到台湾之后啊，他很快的呢就前往了这个在机场附近的这个林口的一个这个养生村呢、啊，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照顾老人的一个地方啊。那么表面上啊，他这次来台，那么除了参访这些有关于照顾老人的一些事业，还有农业以及这个经济方面的议题之外啊，台湾媒体认为，事实上，陈德明他此行来台肩负了一项重要任务啊，就是来观察一下台湾在九合一之后，那么台湾的这个整个这个社会还有政治啊，对于两岸关系走向的这个氛围是如何，然后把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信息呢，再提供给中国政府，那么作为未来有关于两岸政策上的参考。那么事实上，除了他的这个任务之外啊，台湾媒体还报道了，那么中国事实上现在已经定调了，就是说台湾九合一之后啊，尽管国民党惨败，但是他们不认为呢这一次的这个选举结果呢是对于两岸关系不信任的一次投票。那么另外还有就是说大陆会继续的坚持以这个九二共识呢作为基础和台湾来进行交流。那么另外呢，陈德明他还希望啊，就是说现在卡在台湾立法院的这个服贸协议，还有接下来要谈的这个货贸协议啊，也就是 ECFA 后续的这些商谈，能够尽快的呢大家来进行这个协商，然后把它完成啊。那么台湾的这个海基会董事长林中森呢、啊、他也特别提到了，就是说台湾在选举之后呢，有关于两岸关系的发展呢是不应该考虑任何党派的利益，也就是说两岸的交流呢应该要恢复正轨。林森，永泰，你刚才提到中国大陆方面对于这次九合一选举之后国民党惨败中国方面呢认为可能不会影响这个台海两岸的这样的关系的这样的大局，那么台湾的政府政界国民党他们是怎么看的？好的，我们先来看一看这个在这一次这个就是以高人气的这个得票数获得台北市长的这个柯文哲啊，这个准市长。那么他呢昨天呢、啊、和台湾的这个亲民党的主席宋楚瑜那么见了面，那么他希望柯文哲希望在这个就是正式接掌这个市长之前呢、啊、能够向台湾各界的这个大佬来请益啊。那么他昨天和宋楚瑜的会面呢，应该是可以作为观察台湾未来这个有关于两岸政策的一些风向球啊。那么他们两人在会面当中啊，宋楚瑜特别提到，就是柯文哲啊，他认为说两岸之间呢应该要有四个互相啊，就是互相了解、认识、尊重还有合作啊。那宋楚瑜表示说，柯文哲的这个四个互相啊，和他在今年5月份到大陆去访问时候所提到的这个四个体谅的这个精神呢是相当一致的。也就是说，尽管柯文哲外界一般认为他好像立场比较偏绿啊，但在这个他所强调的这个在野大联盟的这个概念之下呀，他也必须要去请益各界的这个大佬的这个意见。那么由他们俩的互动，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那么尽管台湾现在还是有这个统啊、独啊这样的这个争议啊，但是呢，应该是大部分的民众还是希望两岸之间呢、啊、能够就是说在一个互信的基础之上，不要像这个刺猬一样啊。那么好像相互的这个有敌意，那么应该还是要以这个相互尊重、互相了解这样的一个基础来发展两岸的关系。所以呢，未来呢，台湾和大陆之间这个关系走向呢，
一般大的由他们两人的互动来可以作为观察，就是还是希望能够以这个相互尊重作为基础，然后以和平发展作为未来发展的道路。您分。好，谢谢永泰，这是美国之音驻台北特约记者张永泰的连线报道。